等一下，比方说我找2个点，好，比如说这2个点之间，我要画出一个正方形，这2个点，那我们可以怎么做？就可以用这个3点矩形工具，先点其中一个点，拉到第2个点，往旁边一拉，同时按着 Ctrl 键。没有连到，好，再一次，它是先选端点，好，拉到端点之后放掉，再往旁边一拉，同时按 Ctrl 键。好，这样得到一个正方形。真的吗？好，太神奇了。好，好，一般都要按着 Ctrl 键，不用按Ctrl键了。好，好。那按着 Ctrl 键，一般的软体不管任何软体，按着 Ctrl 键都是限制它会变成长宽一样，变成一个正圆形或是正方形。好，那这个是3点矩形工具，大家使用看看。它可以很方便的找到你要的2个端点，或是你要的角度，然后画出一个矩形出来。好，这个矩形就介绍到这边。那介绍矩形的变形。好，我把它放大，让大家看清楚。好，接下来介绍这个矩形咯。这矩形如果我们不要让它有锐利的边，它现在呈现90度角，我要让它有一个倒角或是圆角，甚至凹下去的角，怎么做？好，那有时候我们会这样画一个框中间打上名字，画一个框，那旁边做个倒角，倒角工具在这上面，我把它拉上来一点，然后过来一点，看得比较清楚，放大。好，放大来操作。好，点它之后呢，它是矩形的状态下，我可以改这个改成圆角，在上面。那我们输入一下来，如果这个是锁住的话，会4个角一起变。我打5，有没有看到有圆角了？出现了。如果我选择第2个，会是凹的倒角。再来，这个。第3个是斜边倒角，好，那这个锁头解开，我也可以改成这边不倒角，我可以自由决定这4个边的状态。好，这个倒角功能蛮好玩的，大家可以试看看，画看看。好，倒角讲完，我们顺便看看旁边属性列这边又出现一个东西，一支钢笔。上面旁边写 0.2， 这是线条的宽度。好，我们改一下看宽度，改成1，它会变粗线。好，这个也是一个重要功能，改变它的线的粗细，在这里做修改。法丝线是最细线。好，这边顺便讲一个，在刚刚我们有开一个属性的博物视窗，在这边右边这个地方。属性的博物视窗，让我们把它打开来看看。那属性博物视窗里面有一个就是笔画，好，这边笔画也可以改它的粗细，所以以后也可以直接在这边改。这边改的好处是它也可以这边点颜色样式。我现在改个样式给大家看，我把它变粗一点。线条我不想要实线。我这里面有虚线可以选择哦，大家可以操作看看，有虚线可以选择。好，选择虚线之后，这边还有一个可以改的，就是按照图像比例缩放。如果没有按这个的话，不管我放大多大，缩小多大，它永远都是宽度都是 2.0。如果勾选这个，它会依照的大小来缩放。
好，以前没有这个功能，现在有了。好，这个地方。